合租到3位女室友，才发现生活在一起真的很不方便。不是你仨干啥呀？你刚才多大声？你心里没数吗？什么声？呼噜声呗。不，我搁客厅打呼噜，你们搁屋里都能听着啊。哥实在太有传统力了，就跟那个电钻一样。我没听着啊。不是，那咱都是室友，那互相担待一下呗。那我也实在控制不了这玩意儿。那行吧。Later。英子咋还不睡觉呢？哎，我有点迟长了，睡不着。那我一会儿睡是不睡呀？那我在打呼噜吵你们。没事儿，我听不着，而且我也打呼噜。但是我之前不打呼噜，我们几个住在一块儿之后，他俩告诉我。是我之前我记得我也不打呼噜，这也是你们告诉我的。那你说为啥呢？什么啥？为啥呀？那为啥之前自己住的时候没有憋住，现在就打呼噜了？哎呀，等一下，我有点肚子疼。哎呀，我上厕所思考一下。那你思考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洗脸呢。啊，好。你看我新买这睡衣好看不？好看。哎呀，你看一眼，美少女战士啊！哎，好看，快！哎，你干啥呀？洗澡呀！不是，你让我去上个厕所呗？不行，我不行了，我实在是我坏肚子了，有点。你上完厕所一股味儿的，我还怎么洗澡？女士优先。什么理论？那厕所不让上。咋的？没事。真没事啊。啊？哎，对了，我有事要问你，就是你平时吃饭有没有啥忌口的？为啥问这个呀？我平时做饭，我们仨也吃不了，寻思带你一个呗。那当然太好了，快点包子，快点的。你回去等吧，包子平常洗澡得1个多小时呢。啊！哎呀，这咋整？想到为啥了吗？啥为啥呀？为啥之前我一个人睡觉的时候就能憋住不打呼噜？因为现在实在憋不住了。